社会员好。吴部长好哈。我们知道说性别平等教育法是。好，它的第四条规定说，中央应该要设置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是。那处理呢，上至法规政策的严厉，那下至呢教育人员的培训，那课程好的一个教学的一个设计、研究跟评量。所以性别平等教育是非常重要的，是。而教育部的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是什么时候成立的？部长知道吧？那时候是因为彭婉如的事件，所以彭婉如她以生命牺牲了，所以才换得教育部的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是。那教育部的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最主要的就希望是说性别平等能够在教育的体系里面被落实，是。所以呢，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的这些的性别平等的委员就相当的重要。是。那当然呢，我们也知道说，在这个性别平等教育法里面呢的第一条，开宗明义的写的立法的目的，就是要促进性别地位的实质平等。是。那要消除性别歧视，那维护人格的尊严，厚植并且建立性别平等的教育资源跟环境。所以这里一个非常重要的，我们就是要消除性别歧视，然后要让性别能够实质平等。是。所以呢，在这里呢，你们在性别平等教育法的这个施行细则的第七条到第八条里面呢，也进一步的去解释什么叫做性别平等教育。它对里面的相关的领域，还有对于所谓的委员应该具备的性别平等意识。那什么是性别平等意识？它里面讲的说，性别平等意识指的就是说个人认同性别平等的价值，那了解性别不平等的现象以及它的成因，并且具有协助改善现况的意愿。是。所以呢，既然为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的委员，他就应该具有性别平等的意识。所以呢，他要能够对于现况的性别的不平等的现况，以及它的成因，以及怎么样去改善，这些必须要有他的使命感。但是我们非常遗憾地看到，我们教育部的性别平等委员会里面的性别平等的委员，里面有好几位，他根本就欠缺所谓的性别平等的意识。他欠缺性别平等的意识就是什么呢？他根本就不了解这性别不平等的这些的现象以及它的成因，尤其是对于我们对同志的议题。我们看到说，好在你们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里面的你们的平等委员，这个丁雪英教授，他自己呢曾经在2011年呢以真爱联盟的成员的身份，参加你们教育部所针对9年一贯性别平等教育课纲的咨询会议。他里面呢自己就发言表示说，现在的问题是所有对同志教育有疑虑的人都会被贴上恐同或霸权的标签，这是另外一种污名化跟歧视。那显然，他对于这整个一个所谓的同志，他在这整个异性恋的这整个一个台湾的这样的一个社会里面所遭受到的不平等的待遇、不平等的这些的处境，他完全不清楚。所以呢，对于这整个一个性别不平等的一个现象，以及它的成因，以及它的处境，完全不清楚的时候，他只是从他个人觉得说，只要不支持同志，就会被认为是一个恐同，然后就被认为是就会被打成说你这个是所谓的霸权等等，他觉得他自己深受其害。可是部长知道吗？当一个同志，他们两个人可能共同生活了很长的时间，当有一方生病的时候，他在有一方住院，另一方是不能够帮他签署手术同意书，另一方当他进入到这个加护病房，他是不能够进去帮他看望的。当有一方走的时候，他们两个同财共居的这些财产是归属其中的一方的。所以呢，在这整个一个我们整个一个所有的社会福利体系的输出，甚至我们整个一个整个所有政府的一个制度的一个架构，都是用家庭来作为他的一个基础，而家庭就是用异性恋的所谓的夫妻来作为基础。所以在这种情形之下，当同志他们在这整个一个异性恋的所组织起来的这样的一个社会里面，他们所受到的一个不平等的对待，甚至我们看到那些所谓的性别不明的这些的人，对不对？他出生可能他的身体的构造，那就是阴阳不分的。那像这些人，或是他一个
阳性的身体，然后放在一个阴性的灵魂里面。所以像这些人，我们对一个所谓的正常的人是没有办法去体会他们的，而他们在整个社会里面所受到的各种歧视的这些的待遇跟处境，身为性别平等委员会的委员，他就应该去了解他们的困境跟他的成因，然后思索如何去改善。可是如果说他们对这些的成因跟这些的现象完全不知或是无知，甚至呢用这样一个传统的观念来改变，来这个认为自己是受害者的话，那我不知道说在我们的性别平等教育里面到底如何去促进社会教育的平等。又譬如说你们在教育委员会里面有另外一位曾品杰教授，他自己呢在他自己的领域里面，当然他并不是性别平等的领域，其实他是属于在法消保法，当然我不是说你念这些的法律的就不行，但是我们看到他的发言里面，他说同性婚姻入法是用法治来干涉每个家庭对性别的理解，强迫大家去改变。我想曾教授他同样的看不见在这整个一个家族，在这整个一个父系的家族的里面这些的同志他的处境。所以呢你在性别平等委员会里面有这么多的，当然不能够说这么多，有几位好这些的人在里面，他们对这整个一个性别平等，你们自己开宗明义的性别平等教育法里面的施行细则里面自己所定义的性别平等，就是要个人认同性别平等的价值，了解性别不平等的现象跟成因，而且具有协助改善现况的意愿。那如果说这些不具备的话，那请问他能够是一个 qualified 的一个性别平等会的委员吗？那个谢谢委员的指教哈，我想我们未来在遴选委员的时候会更关心跟注意这件事情。不过我也想表达的是，我个人支持这个同志或者是他们的应该有的权利，但是部分的声音是不是也应该得到一些尊重？我想在我们社会上是应该得到尊重没有错，但是他不应该有所谓的歧视或是所谓的敌意的言论，这个部分我们以后会特别留意，对不对？是，所有的问题没有绝对的，都是可以讨论的。是，但是他不能够有所谓的仇视或敌意的言论出来。那另外呢，就是说我们也知道这一届的委员到了2015这年底，到应该是明年一月就要换新的一批了。是。那我们也从你们的这个所谓的教育部性别平等教育的运作参考模式跟流程里面，事实上你们的遴选只有说部长去签选，至于呢要选怎么样的人并没有去规定，不像说好我们看行政院的环境保护署的环境影响评估审查委员会的这个专家学者的遴选要点，它里面会列得很清楚，它必须要具备什么样的一个资格，譬如说它应该要对环境教育啊，对环境保育啊，经济发展啊，社会公益啊等这些领域的横平性啊等等，然后它还分着各种类的人去邀请这些专家学者。可是在你们的这所谓的运作参考流程里面呢，事实上只是一个非常笼统的部长签选，所以呢在这里是不是也能够去加强你们这个所谓的你们这个遴选的这个办法，是不是也能够把它定出来，让它有一个比较客观的去符合你们自己性别平等教育法跟你们施行细则里面所规定的它的一个立法的精神，跟你们所谓的什么叫做性别平等这样的一个意识，是不是可以？好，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会来那个研修一下，就是未来这个遴选办法让它更周延，然后有一个比较相对完整的客观的评选标准，我们会来那个研究这件事情。是，因为事实上教育部是所有部门里面最重要的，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说百年树人，是，所以教育部你所做的事情是整个社会的楷模，也是指标。是，可是当我们的教育部所做的是一个性别不平等的或者所遴选出来的委员不能够符合社会的期待的时候，我想那是一个反作用。是，那当然另外的我们也看到说，好，从这个课纲的这个黑箱大家一直闹到今天，到今天还是你们教育部还是说我不公开不公告这些所谓的这个评选委员啊，这些的所谓的课纲的这些课审会的这些委员，然后呢甚至你们说等到公告之后我再把委员的名单公告。但是我们看到不只是同样的是你们教育部的你们性别平等委员会的委员是全部上网公开的，那为什么课审会的这些的委员他不能够上网公开？那另外呢就说在你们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的这些所有的会议资料当然你们一样上网，但是呢我们看到说你们这些的会议的内容呢事实上是有提案接着就是结论，
看不到这整个一个讨论的一个过程。事实上，在一个民主国家，最重要的我们也知道说，所有的东西都没有标准答案。最重要的是这些思辨的过程是怎么样去形成这样的最后的答案的。我想这才是整个一个教育的一个本质。但是呢，在我们所有的这个会议记录里面看不到这些论辩的一个过程，包括在我们的立法院，我们说好今天所有的质询所有的内容全部直播，在我们的所有的法案的讨论的过程里面，所有的讨论的每一个字逐字记录，在我们的会议这立法院的公报里面是你可以去寻索去找出来的，可以看得到的。所以呢，是不是在你们定这个办法的时候也能够把这所有讨论的过程，我想那是一个论辩的一个过程，也是一个思辨的过程，那这可以促进整个一个社会大家怎么样学习就事论事，怎么样学习来看问题，怎么样学习来互相沟通，最后形成共识。我觉得这在一个民主国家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部长是不是也可以在你们在要去改选你们这所谓的遴选办法，或在你们这所谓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的这运作的这个参考流程模式里面，能够去把这所谓的整个一个会议的内容大家思辨的过程能够把它如实的记录，也能够上网公告，让大家不要再对教育部一直有一个，当我们教育部被挂上黑箱，我想对我们的整个教育是一个非常伤的。那我相信部长也愿意说，让我们整个一个教育其实是能够往上啊、向上这个啊、提升的。所以我们希望是说，一方面我们希望说能够把这个啊、这个运作的参考模式或是流程，或是你的遴选办法参考这个环评委员会的啊、这个遴选的这个要点，把它公布出来。那在整个一个讨论的一个过程里面，也能够让它更公开透明。那我觉得说，当我们教育部能够就是以身示范做的话，我相信我们的民主呢一定会更稳啊、更稳固。那部长是不是可以？是，我想谢谢委员的这个意见哈。我们在下一次委员那个下次委员会开始运作的时候，事先我们就会让委员都了解未来的会议记录的记录的方式跟他公开的程度。我想我们如果是事先说明的话，这个大家应该都可以接受了。我们会朝这个方向来努力。那我们希望说，不是只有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我们也希望说所有的各个委员会，包括我们的所有的课章、课审这些的都一样。下一个委员会都没有问题，我们都会朝这个方向来努力。好，询答时间到了。